赵珊，病了吗？去医院吧，脚不疼。干什么？只在梦里，我现在这样抱着。别说胡话了，我送你去医院。不用了。6年前 A 城的赌场里。 是不是你？你跟嘉玲的事我都知道了。你喜欢她吗？我爱她。赵小山，你配不上我女儿。你是我女儿，我不希望你重蹈覆辙。嗯，她是爸。嗯。我妈亲口跟我说，她不后悔。 你再编吧，你别再骗自己了。